7月16号，由金鹰网主办的《天生绝配青春微电影扶持计划》发布会在京召开。当天，作为该扶持计划的代言人，陈羽凡、白百合夫妇双双亮相发布会红毯。但这夫妻二人只说了一句话，便匆匆离场了。羽泉组合另一位成员胡海泉及老牌超女叶一茜也在红毯上走了一圈，但都只是充当了打酱油的角色。发布会红毯持续了将近半个多小时，但所有艺人都走起了快闪路线，均未接受媒体采访。红毯结束后，发布会还未开始，但众明星却早已不知去向，只有导演王岳伦登台发言。整个活动从红毯到发布会结束，媒体等待近3个小时未采访到任何一位明星。在跟活动主办方沟通后才得知是未给明星出场费所致。对，他们今天是过来捧场的。就没有费用吗？没有，因为陈羽凡跟白百合是几个代言人，然后海泉是过来捧场的。啊，对，那其他的明星，一些像什么叶一茜、麦克水什么，他们也只是义务的帮忙嘛。对。